杂通通，杂就是讲真捌吼，拢无即个空旁叫做杂吼。通通是一个助词啦吼，就是讲足杂的叫做杂通通。像讲下班时间吼，无论是捷运啦，或者是讲巴士公车啦吼，人拢爱坐甲呢，快甲呢杂通通。佫有一个情形就是讲，亲像讲过年啦吼，即个高速公路啦吼，若要转来时阵，规条高速公路吼，袂输敢若停车场，车呢排甲呢杂通通。佫有一个情形就是讲，像讲外国吼，有一个即个买物件的即个吼，一个迄个风气，嘛会使讲种比赛吼，就是一骹底互你吼，你看要对什么商品，你对甲甜为止，固定即骹底吼。对甲甜吼，几箍银吼，大家就听到讲对甲甜几箍银吼，拢尽量甲钱尽量甲对吼，钱间咧内底拢无空芳吼，共款是迄个价钱，所以每一骹底拢钱甲杂通通。